一个艾滋病泛滥的国家是什么样子呢？1987年，一个在南非当矿工的斯威士兰人在回国时把 HIV 病毒，也叫艾滋病病毒也带回了国。在第一例艾滋病病例确诊后很快这个夹在南非和莫桑比克之间的非洲小国家沦为艾滋病肆虐的地狱。斯威士兰人均寿命一路下降，从1997年的57岁狂跌到2007年的32岁。全国超过1/3的成年人感染 HIV 病毒，43%的孕妇是艾滋病病毒携带者。国家也迅速陷入贫困，哪怕在今天，也有超过一半的国民每日生活费用不超过2美元。死亡的阴影笼罩在这个小国家，从未离开。直到今日，斯威士兰依然是全球艾滋病感染率最高的国家，超过1/4的成年人都是艾滋病病毒的携带者。现今的斯威士兰流行一夫多妻，不使用安全措施，纯靠运气。成千上万的儿童因艾滋病而成为孤儿，只有22%的人成长在双亲家庭。在这个国家，自己或亲人感染艾滋病几乎是每个人都逃不过的宿命。但就在上个月，阿根廷一位30岁的女性在感染艾滋病病毒之后，仅仅在怀孕时接受了6个月的抗逆转录病毒药物治疗，不仅生了一个健康的宝宝，居然自己还痊愈了。阿根廷患者的新闻一出，学界沸腾了。这是有记录的第2个艾滋病自愈患者了。去年也就是2020年8月，旧金山的一名叫洛伦·威伦伯格的女性则是零治疗直接就痊愈了。短短的1年多，相继2位艾滋病自愈者出现面对绝症艾滋病病毒，人类的研究进展到什么程度了为什么低传染率的艾滋病却能成为人类传染病的头号杀手呢？一个来自世卫组织的数据，从1981年 HIV 病毒首次被发现并记录到现在，已造成近3300万人死亡。截止2019年底，全世界 HIV 病毒感染者超过3800万人，感染人数是新冠的1/7，死亡人数却是新冠的6倍。有记录的4个奇迹中，2位是自愈了，另外2位则是本来就有绝症，接受过骨髓移植后侥幸康复了。那截止到目前还没有任何有效的疫苗。艾滋病病毒也就是 HIV 病毒，在进入人体细胞后首先攻击的是人体免疫系统里的 CD4 辅助 T 细胞。刚进入人体的时候人体的免疫系统也会很快做出反应，杀死大部分的 HIV 病毒。这个阶段被称为急性感染期。急性感染期的典型症状是发烧，那是身体免疫系统正在对抗 HIV 病毒，但是病毒的变异非常快。有科学家估算，艾滋病病毒的进化速度大约是人类基因进化速度的100万倍。这边免疫系统刚识别并杀死亲子一代那边病毒世界已经祖祖辈辈无穷尽了，换了无数张脸了。HIV 病毒通过高频率的突变，最后逃过免疫系统的追捕，转变为潜伏状态。潜伏状态下的 HIV 病毒依然会逐个感染 CD4 辅助 T 细胞，病毒 RNA 会转变成一段 DNA， 插入人类细胞的基因组中，迫使细胞变身为病毒工厂，疯狂制造新的病毒。而免疫系统无法有效清除这些变身细胞，等暗中力量积蓄足够，全面爆发，失去 CD4 辅助 T 细胞的免疫系统几乎失灵，既没有办法杀死人体内的病原体，也无法压制体内发生癌变的细胞，相当于一个人的防疫技能直接被 debuff 了。一场小感冒，一次破伤风，甚至是一次细胞的异常分裂，都可能让艾滋病患者送命。几乎所有的患者都很快就会死于感染或恶性肿瘤。为了对抗艾滋病医学上选择了尽可能延长感染者的急性感染期或者是潜伏期，前者就是尽快吃抗逆转录病毒药越快越好。72小时之内因为这段时间里艾滋病病毒还是固守在细胞当中，还未进行复制增殖，未感染其他细胞，所以这时服用药物就会把病毒困死在原有细胞中。当这些病毒超过其生存期后就会自然死亡。药物必须连吃28天，不能中断。另一种则是延长潜伏期，终身服用抗逆转录病毒药，减缓 HIV 病毒复制的速度。相比治疗，预防也很重要，因此艾滋病疫苗一直是医药公司研究的热点。2016年美国国家卫生研究院牵头开展了大规模艾滋病疫苗临床实验。在2020年的试验中，接种疫苗组有129例感染，安慰剂组有123例感染，那等于安慰剂都比疫苗强。赛诺菲和 GSK 的1.04亿美元投资直接打了水漂。不到1年，2021年9月，因为研究出新冠疫苗而被看好的强生公司采用了新的 mRNA 技术的 Imbokodo 艾滋病疫苗也宣告失败。不过我们也并不是一点线索都没有，人类自身的免疫系统曾给了我们很多惊喜。上世纪90年代初期，当时科学界发现有一群 HIV 感染者，他们不需要治疗，天生就拥有抑制和清除病毒的能力。虽然是病毒携带者，但不需要服药也可以达到终身不发病。在自愈的阿根廷患者身体里确确实实发生过 HIV 病毒复制，最后被消灭了。研究人员在这2名自愈患者体内都发现了一种特定杀伤性 T 细胞反应，
和基因突变相比啊，研究人员更倾向于可能是血液中的其他物质诱发了这种反应，最后歪打正着直接实现了清除 HIV 病毒的结果。所以如果能够理解基因控制人权和这两个自愈者体内反应背后的免疫机制，或许我们就有可能开发出治疗方法，利用药物刺激其他患者的免疫系统也发生这种反应，实现彻底根除。虽然疫苗上屡战屡败，但也有另一种预防形式取得了非常好的成果，那就是艾滋公益科普宣传。人们从对艾滋病一无所知到恐惧到理解再到携手对抗，公众宣传起了很大的作用。那我们也再普及一下， HIV 病毒并不是一种容易感染的病毒，传染需要满足以下两个条件。第一，保证活性。 HIV 病毒虽然在体内横行霸道但暴露在空气非常脆弱，只需要3到4秒就会死亡。第二呢是足量， HIV 病毒只存在于人体的细胞里，也就是会通过带细胞的体液传播，血液精液生殖器分泌液等，像正常的唾液和尿液没有足量细胞是没法传播的。艾滋病的传播和皮肤伤口破损有密不可分的关系。对照传播链条，各国也有针对性的采取了很多措施，比如提供免费 HIV 筛查，向孕妇感染者提供免费药物，向无保险的患者提供免费药物，就医输血不共用针头，针对青年和农民工的艾滋病毒教育活动等等。数据显示，现今95%的艾滋病传播途径都是性传播，所以防艾不能靠运气，正确的使用安全套能够有效预防性传播链条中感染的机会。从2003年起，杜蕾斯就开始了自己在中国的艾滋病公益之路，连续3年每年向中国卫生疾病控制中心捐赠150万元用于中国艾滋病公益事业。18年来，杜蕾斯通过拍摄防艾宣传片，在云南开展公益助学，助力受艾滋病影响的学生顺利完成学业，也支持面向大学生的抗艾防艾宣传教育项目，为大凉山防艾运动捐钱捐物，携手中国预防性病艾滋病基金会、中国性病艾滋病防治协会、中华红丝带基金等权威公益机构，先后捐赠超800万支产品，为中国预防艾滋病、性病宣传教育和行为干预等公益活动提供了有力的物资支持。总之截止目前，人类并没有找到彻底对抗艾滋病毒的方法。也希望这个视频能让更多人对病毒更了解，因为了解，所以才能更好的保护自己，保护他人。我是大蜡烛，我们下期再见。